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讲中文。我跟玉白，我老婆，我们回到普洱了，为了压我们的茶饼。今天我们要跟你们分享，我们今年做的古树茶。来，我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们今年的古树茶古兰。现在的话由威廉打开一下，我们泡一下。我要打开那个茶。所以吧，你觉得这个茶？今年的茶叶那个压饼的饼型我是非常喜欢的，就是不太松，然后也不太紧，然后条索的话还是可以出来的多。所以今年我们用全石磨压饼。对，是全石磨。今年的黄片是比去年还要多一点点，像我们看这些小小的黄片是比较多的。去年的话没有这么多，那什么原因呢？你觉得？我觉得今年主要冬季的时候比较干燥，今年比较冷，然后今年在杀青的过程中，就你进锅的时候那个就很干燥，是不是？就是不像去年，去年的话你放4个小时以后你再做那个杀青都比较好，但是今年就很干燥。那现在我们就打开那个茶饼。那打开那个茶饼很简单，我就用那个茶砧，然后我从这里面这样我就，然后这里，所以如果压的比较松也是比较简单，跳出来。所以我们要大概放7克左右。我们这里不盛茶。我再把这个。一般我们今年新茶的话，就用那个95度左右就行了。95度。我觉得太高的话，就是火气也会比较大。那个茶饼这里。我还是闻到了一点点的香气。所以好像因为有那个植物我们看不到。地泡的汤色，有点比较青黄色的。我打开这个，放这。问一下这边。所以那个香气，我觉得现在还不太明显。我们泡茶就自己喜欢随意的，随意的方式。然后可以闻北地香，香气不太明显，我感觉。对，今年的香气我们主要杀青的不是为了出香，主要就是今年喝要有那个口感。香气的话，以前我每年的话都是像，15年以前我都是做那个杀青，都是比较重的，然后香气锅里面就有那个香气很浓的。然后去年开始我们不太注重那个香气，因为有朋友那个做了实验，他们就说今年香气出来的话，景脉的香气会越来越淡，所以我们今年就主要把那个炒熟了，把茶叶炒熟了，然后口感第一，然后香气的话，以后它会好茶的话，它自然的本身的会慢慢自己出来。而且今年加上那个天气的原因，所以你晒的时候有的是2天晒干，所以的话，香气绝对不会非常美。但是我觉得口感是特别重要的。这个喝起来你觉得怎么样？我觉得也还不香，但是它的口感很饱满，我觉得对很饱满，然后有那个土鸡汤的感觉，我就喜欢这个感觉。一般我觉得
好的古树茶才会有那种口感。今年的话，很多茶友像国内的茶友都是比较担心那个天气不好会不会影响那些茶质量等等。我觉得这个不太有非常大的关系，就是第一波春茶的话，它所有的好的精华的话都在里面了。所以的话，下雨没有太大的关系。也是为什么今年我们的茶饼的成品为什么要这么晚才出来，也是因为之前那个茶叶发的比较晚，就今年我记得4月1号才开始采的多一点，去年是3月27号左右比较多，今年4月1号才开始。我觉得喝起来它的生津比较快。就是涩味倒是感觉一点点，不是非常的多的，我就喜欢这样比较那个汤有一点点香，但是又让你找不到的那种香，就是一点点的在你的，不知道是在脑子还是在嘴巴。所以现在第二泡它的汤色就明显的要比第一泡的那个要。那个汤色要出来的多，而且我感觉这个我是很喜欢这样的汤色的，因为它给人的一种感觉就是比较油亮，比较就是油的，不是很清。像有的茶的话，你放进去就是感觉汤色像很绿或者很黄，但是它没有一种软软的感觉。但这个的话，我就感觉你看就比较软。我觉得第一泡刚才那个在这里一点点，喝一下第二泡。所以我们讲这里就是回甘呢，就是在喉咙上那种很舒服、很亮的感觉。对很多人说今年的景脉茶的话，或者各地的茶的话，可能没有去年的好，但是我觉得。我们不可能去追求去年一样的天气一样的做工，是不是？我们都要提高自己，在不同的年纪、不同的季节里面，去把这个茶叶的质量改变做好。如果你喜欢景脉的茶，这个应该会给你带来一种惊喜。所以可以看一下这个茶，现在就比较绿的因为它是新茶。焖一下第三泡焖1分钟左右，看一下会出一个什么样的味道。所以你要泡特别浓的。对，但是现在的温度也比较低，我感觉有80度左右。所以你用那么冷的水泡啊？对。那我觉得一般你要很快的看那个茶好不好，你就泡很浓的。如果你泡很浓你还可以接受那个口感，那它就是好茶。如果它很浓，而你受不了那个口感，像它太苦太强了，那可能那个茶有一些瑕疵。这个已经焖了1分钟左右，那个汤色是很黄，然后你看你摇一下，然后你看就感觉它是有一种油存在的，是不是？而且它很亮这个汤。对。所以你觉得今年的特色就是什么？今年的特点？我觉得今年的特点就是口感好，口感好吗？就是有茶气，可以说有茶气吧。像我喝的，我就感觉它茶气是我觉得我的身体是感觉好的茶气是往下的，不是好的口感是往上，好的茶气是往下。然后我也觉得，像现在很明显那个苦味比较重啊。但是那个苦味我觉得还是可以的，还是化的比较快。对，你进去嘴巴苦，但是化很快。涩味也有，涩味也是景脉的特点，所以没关系。你不觉得在中国，茶友很少讨论那个香气？讨论很多，他们都觉得景脉一定是要这个兰花香，然后很多朋友很多景脉人可以这么说吧，他们今年的香气绝对要比我们的茶要香。就是
但是你去喝口感，或者因为他们就是卖散料，然后就是像今年的可能客户要求就全部要好的，但是我们的追求是以后它要陈化以后，慢慢的香气会出来，而且我们压饼的话，它都会改变这个香气，所以的话，我觉得没有必要去在乎它的香气太多。那以后我们也可以喝一下以前的茶叶那些，以前的茶叶绝对是今年出来就很香的那种，然后以后可以喝一下，现在香不香的？因为3年的，经过了3年。反正不要担心太多，其实那个普洱茶它不停的改变，现在这个茶已经有1-2个月了，它是这样的，我们刚刚做出来的，它味道还不一样，所以它已经改变了，然后过1个月它还会不一样的。我觉得特别是香气，那个香气不用管它太多，因为它一直都在改变。对。但是更稳定还是口感回甘，这个那个油的感觉都会出。对，其实今年的茶采的还是比较嫩的那个。这个茶有小树有大树一起混的，所以它味道就特别的丰富，有小树的瑕疵啊，然后也有大树的优点，就是苦味这些都出来。可能如果加上去小树它会更涩一点，然后大树它主要它是带那个口感，但是我发现那个小树会更香。那现在我觉得不明显，但是可能过几个月就要就要看它怎么演化。所以我们今年的茶饼那个古兰是用什么原料做的？今年都是景迈山，然后大平章，然后下面的都是混采的，有我们家的，也有旁边家的，然后这些也有那个就是阳光背着，也有阳光直照的地方。所以今年我们比去年压的多一点。对，今年比去年就压得多。好像去年我们压了40公斤，然后今年我们压了80公斤，对，小老板。可以。所以还是很少量的，茶，这个。对，所以对我们就只压了80公斤，这样的古兰。因为其实你要收那个好的古树原料也很难的收，然后我们今年一共古树茶可能做了250公斤，对，接近。那就已经差不多，特别是今年那个产量特别低，所以每家每户差不多都是比较缺的，茶叶也少，然后进去收茶叶，今年加进去景迈山的人也特别多。所以的话，量是比较有限的。好，那差不多了，那我们就还要喝这个茶，应该比较耐泡，应该可以喝10多泡。对。但是现在我们就请你们去 Farmerleaf 上，去我们网站上去看看那个景迈古兰。觉得我们的茶或者有喜欢我们茶的，都可以和大家分享，你的朋友、你的家人都可以和大家分享一下。谢谢。好，谢谢，拜拜。